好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哦，咳嗽啊，我看到那个天上啊，天上看起来好像有一个实体物啊，黑乎乎的，好像一个实体物啊。现在那个它就闪出来的旋转的光啊，就像迪斯科舞厅里边有个球一样的这个发出光来在转呢啊，在舞厅里边啊，好像比刚才转出来的光更亮了啊，比前一次转出来的更亮了啊，转出来更亮了。你说我确信，这400个智能飞行物离我们更近了，这个智能飞行物离我们更近了。压力也更大了，压力也更大了，重力也更大了，啊、然后你说应该来说对，同以前生态又不一样了，应该来说同以前生态有不一样。呃得意识到这个啊，意识到这个生态同原来不一样的时候，好像这个信息慢慢退走了啊，是这么一个状况啊啊啊，好。